请收看慈悲灵感王禅老祖。欢迎收看慈悲灵感王禅老祖。王禅老祖八卦祖师亦都真主讲我开手顶礼，各位圣弟子阿弥陀佛。王禅老祖在凡间来度众生已经40多年了。王禅老祖甲宏愿禅师天人合一，以中华文化道统已经风水融合宗教，共生三宝，弘法利生，利人利天为宗旨，传下了空中妙有的妙法，帮助了不量数的众生，指引着明灯，解除烦恼，并带领为心弟子为国修道，为民祈福。今日节目中，咱再次来邀请到易经大学袁弘讲师来跟咱做分享。咱来欢迎袁弘讲师。主持人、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阿弥陀佛。袁弘讲师，在你伫个教学的中间吼，嘛遮侪年啊吼，还会拄到讲啊问题啊，若有问题，拢会来找你占卦啦吼，解决这个找医生的问题啦。解决烦恼的问题啦，有较特殊讲，像女性的信众来甲你问讲，身体的问题无？曾经有某某人因为这个哈，他去健康检查的时候，发现这个卵巢水瘤2公分，医师建议他做这个吃药治疗，他就照着医师所指示吃药来治疗，但是吃一段时间，这个卵巢水瘤有2公分变3公分，他就起烦恼。就去找我要帮他占卜找这个有缘医师，于是我帮他占卜找这个有缘医师，就他的有缘医师是某医院这个肿瘤的科医师啊，他我就跟他讲，你就去找那个有缘医师啊，这人就去找这个有缘医师，结果这个医师跟他讲说，你这个水瘤哈不必吃药啊，只要定期检查就好了，他就照着这个医师指示哦，这个定期检查没有吃药。经过一段时间都维持在三公分。我们这个他本来自己找医师哈，告诉他要吃药，要吃药有2公分变3公分。易经所找的医师告诉他不必吃药，定期检查就好了，就自己找跟医院找就差这么多。嗯哼，伊嘛无开刀把迄个水瘤提掉吗？不必。后来这个后来他经过后来到这个更年期就消失了。所以水瘤就消失了。所以伊的年纪已经到某一个阶段，所以医生给建议说也不用治疗，也不用吃药，因为更年期之后他就慢慢就消失掉了。哦，刚才是拄到呢，这个医生呢是你给伊占卦讲去找这个医生，不然我所知道的哈，几乎水瘤都是医生会鼓励说就直接把它拿掉这样子。所以都无去做这个治疗，年纪到了，他就自然就消失了。所以都会讲的，爱人伊嘛无食药啊呢，吼。有讲信众啊是学员呐，伫这个食药的方面，嘛来请教你讲身体有疾病要吃什么药好不好？有这个可以跟大家分享的吗？像这个食物存很多这个这个食物疗法食物疗法像这个哈。书有传这个这个刺竹笋加这个十字鸡爪煮了吃，对这个喉咙肿瘤有效果。我曾经一个客户去我那边做，说他这个吃东西
吞食困难啊，去找医师检查，医师说你这个喉咙肿瘤，最好做这个手术处理啊，所处理啊，我就跟他讲说，我们师父有传这个哦，这个四时笋加十字鸡爪煮来吃有效，我帮你占卜看看好不好？如果有效，你就煮来吃啊，不必手术了，啊，没效再去手术。他说好，于是我帮他占卜啊，结果是有效啊，他就煮这个四只笋加十只鸡爪煮来吃，总共煮了吃三次，然后再去检查，医生说：“你这个肿瘤消失了，不必手术了，不必手术了。”这神奇哈、哦，对，这个哈、哦、是一般的，咱是讲，我会知就是讲，迄就是种的康健啦，就是咱土话讲，古早咱做囡仔拢看到迄有人会安尼接一类啊，叫做大暗鬼啦。然后这个大暗鬼有的是生在外口，就会在外口接一类嘛。啊，若生在内底，可能就压到心脏啦。但是是不是有害伊只？吼、哦，你拄仔讲的这个刺激性掺杂剂的解药嘛，解卡药吼，是不是有下只？咱嘛是要用医经来占卜啦，吼、哦，去看医生啊，确定讲你的病症是啥。啊，若在医经占卦会使的，咱就来定这个刺激性。掺这个解药，我会记刺激笋吼，它伊咧生的时间是有一段时间了。一般都是夏天，夏天比较多啊，冬天可能比较少，就是夏天比较多，夏天比较多。刺激笋是夏天，热天人夏天才有生长嘛哈。啊，那如果那是纯讲，它必须吃比较久一点。啊，咱那这个刺激笋无的是，咱是不是用伫夏天先给伊取下来呀、啊？啊，有什么方法来保存？噶冬天个会用煮哦。一般就是，采取啊，就赶快吃啊。哦。啊，冬天可能比较要取得比较困难，一般夏天比较没问题，要去乡村找，要去乡村找。因为七月份你生有寒时间嘛。是夏天，它这个植物生长就是一般是夏天比较会长，所以比较有这个刺子笋，冬天就比较少。是吼，啊，要搁请教讲师吼，啊，有其他的，像你讲的，用这个食物疗法，然后做传的苗，还有其他的无？说，乘船这个，这个 MS 神经痛，可以用这个，七十欧粒，苦瓜种子加排骨煮来吃，一位同事他就是 MS 神经痛，啊，脸部会发麻，哇，也不舒服，然后就帮他占卜这个食物传的这个，苦瓜种子吸收力加排骨煮来吃啊，占卜觉得是有效，我就告诉这位同事说，你可以煮来看看啊，煮来吃看看，他就煮来吃，他只有吃了三次啊，就好了，就不会麻了啊，所以我们这个输传魂的这个魂的这个输疗法啊，帮助了这个众生啊，我们可以先透过易经来占卜有效。再介绍人家是，如果没想，我们就不要介绍了。对，嘛是爱用易经来占卜啦，有下家无？你讲这个颜面神经靠轨迹呀？对，靠轨迹，哎，伊个膜爱拔掉。膜啊，拔掉，对。我们可以这个种子，可以把它稍微敲破一下，因为它那个来里面的成分比较不会跑出来。苦瓜种子吸收力啊，再加排骨这样。排骨如果爱偌济无？排骨应该没几块就可以了。几块就可以？用电锅炖吗？电锅也可以，或者那我们那个一般点来煮也可以。也可以。瓦斯炉加用煮的，用煮的也可以。用电锅来炖也可以。对。好，就是安尼食。加几针嘛，安尼，啊，颜面神经就好起，就好了。哦，实在很神奇，这拢老祖传的妙法。对，但是嘛是爱易经占卦啦，占看看有下只无。讲师，你敢有参加做功德会的会长？我本身有当这个司会长。智慧长，是，哎呦，介绍一下咱功德会啊，这个智慧长伊做的工作是啥物无？我们这个功德会，是主要是参加有缘亲友来参加这个功德会来做功德啊。我们功德会碰到这个风水的问题，或者是说一生活上问题，都可以请教我们，透过易经风水。帮他们解决这个问题啊！曾经有一次我去拜访一位这个功德会会友啊，会友他二十多岁啊，晚上会梦游，就是晚上会起来活动啊，晚上到底干什么他自己不晓得，果然早上起来才知道
曾经这个他儿子哈、哦，晚上会起来哈、哦，把这个窗帘整个都拆下来。啊，隔天早上起来才发现，哎，奇怪，这个窗帘怎么掉在地上？大家就是会梦游啊啊，我们这个功德会友就问我说，他为什么他儿子才20多岁会梦游？我就用易经帮他占卜查这个原因。啊，占卜这个是不是跟房子有关？没有关系。在占卜这个祖先风水是不是有关系？结果是有关系，因为他的祖先风水是用土葬的。我就跟他讲说，你去看你这祖先风水去看看。如果说稳步如法，你就把它拿到纳古塔去放；如果说可以处理，你就把它处理就好。啊，他就去看，啊，发现说他爸爸的风水后面人家捡骨之后没有天平，就是凹陷。啊，造成他这个儿子这个会梦游，啊，他就请人家把这个凹陷啊填平啊填平之后，他儿子就再也没有这个梦游现象。所以咱那是土葬啦吼，咱的迄祖先的墓地，咱是其实是久久啊爱去甲寻一下。啊，拄啊好，伊迄算玄武方啦，后壁就是算玄武方嘛吼，啊，所以有凹陷就会影响家里面的孩子。所以咱吼，老土葬的所在吼，咱也是久久爱去家己寻一下吼。啊，恁其实我们应该每年都会清明拢会去拜拜。对对对，我们清明去拜就直接看一看，不如啊就这个赶快处理，所以人捡起来一空底下嘛是袂使。对对对对。好，谢谢讲师吼。啊，要请教讲师啊吼，你拄啊讲的哎，这食疗法啦吼，啊这个占卦啦吼，啊师傅敢有教咱讲哎？开车平安法嘞。师父曾开示，我们开车之前可以，念佛法念十多遍，说我要去某某地方，让我平安顺利，然后车再发动。我每次开车之前就叫师父说开示人念南无阿弥陀佛，念十多遍，再发动，再开车。有一次，外出，我同样是开车之前都有念南无阿弥陀佛，念十多遍。就出去，从外面甲地要到乙地的时候。这个刚要车子要开，这个要启动，佛菩萨现一个景给我看。这个景内容是我车子开到某个地方，突然有一人开车子从巷子开出来，这个景让我觉得很奇怪，但是也是引起我注意，结果我就开车开到一个地方，就是佛菩萨现给我看的景那个地方，来了没多久，看了一辆车子。从这个巷子开很快出来，我就赶快按这个喇叭，按叭叭，然后这个车就停下来。如果说我没有按喇叭，这个车子可能会撞到我的车子，让我车子会怎么样，然后轮流怎么样，这很难讲，所以这是念佛这个殊胜因缘。所以咱每一个人吼，会记得哦，嘛要甲咱的事实讲吼，咱要开车。啊，是咱要骑机车出门啊，吼，咱就安尼手翻倒落看咧，先来念佛12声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。啊，是讲咱到的主神，咱来拜观世音菩萨，咱来说念南无观世音菩萨。安尼，咱来开车一路就会较平安哦。吼，感谢讲师的分享，要请教讲师啊，吼。你讲啊，咱若是帮人看风水啦，啊，有时啊，即卖咱的公妈往往拢是藏伫楼顶啦，足侪拢是安尼。啊！伊楼顶看出去，有时啊，咱的祖先啊、公妈牌啦，啊，拢对着人的水塔呢。啊，像这种的有这方面的故事，啊，搁要安怎处理无？我曾经这个和一位同学去他妈妈住的地方，他跟妈妈住不同地方。他妈妈住在这个公寓三楼他三楼上面有安这个孙位，还有安这个祖先牌位。对出去刚有这个水塔。我就跟这位同学说，你这个在这个在三楼这边呢安镜子来反射就会比较好啊。这位同学就很快把这个镜子安上去啊，安好之后，过一段时间，这位同学跟我讲说，他妈妈本来这个脚步不好，没办法从三楼走到楼下，结果安好之后，他妈妈这个脚变好了，可以三楼走到楼下。好，这是安镜子跟没安镜子就差这么多。所以咱若厝顶有问题，吼，咱就安镜。啊，这个安镜要什么时阵安？啊，安镜方法要安怎做？我们一般是初一或者初五，哈，初一这个有好天气那天那个的午时就是中午11点到1点来安。
来安哦，啊，最好也是就是诶，不要我们如果说我们这个方向也要考虑一下哦，因为有时候我们也会敲打我们这个啊文字的方向考虑一下，啊，我们这安静时候这个啊先拜请这个哈八卦祖师，还有啊这个诸佛菩萨、王娘老祖啊，请诸佛菩萨啊来化煞啊，来化煞，然后再把这个镜子哈，再先这个对着我们太阳啊，把这个光啊一端引到把引到对面，对不如一不如法的地方，先照差不多一分钟，然后再换照过换镜子，反正会照到我们家，把这个阳气引进来照我们家，啊，然后再把这个镜子光去啊，镜子光去啊，中间贴一个10块钱红色纸啊，再把它光去。啊，如果说初一十五不方便，我们这个单数的379也可以，啊，也可以来安。底下初一十五，上好是初一十五啦。啊，那日子未拄好，时间未拄好，徛数都会使的啦。哎，对。一三五七拢会使的，对。啊，拄好讲师，你有讲到这个是水塔啦，吼，对着水塔，啊，咱来用安静的方法嘛。然后这个安静法，啊，搁伫咱厝内底，啊，搁有啥物时阵会使用到这个安静法嘞？我们像这个，我们前面有这个壁刀或者这个哈物极煞，我们都一样可以哈，可以来安这个镜子来化煞啊来化煞，因为前面这个有这个壁刀，我们也比较易起，比较会容易引起这个血光啊，这个如果说这个物极煞，可能比较会引起这个这个心脏不好或者血压高也有可能啊，这个我们可以就是用安镜子来化煞。所以都话你讲，你分享的讲说，伊干那按这个行了后，对这个水塔，啊妈妈都卡都做那都，给比较好，就比较好了，实在很神奇吼。看今天讲讲是老祖的妙法啦，老祖的天慧，这个妙法确实是足好的。那我再请教讲师啊吼，除了讲啊这个妈妈啦，还是讲咱就讲啊学员啦、为子女啦，还是从啥来占卦这方面的分享的无？曾经女儿在读高中的时候啊，她这个她同时邀她去外乡镇啊去这个补习这个物理跟化学，我家就想说去外乡镇比较麻烦啊，如果说我们家附近如果有补习，这个师资差不多就在我们住家附近补习就好了，我就用易经占卜说到这个外乡镇那个补习补习好不好，这是跟他无缘，在占卜我家住家附近这个补习好不好？结果这个补习老师哈，很有才华，对我女儿会很好，幼儿园，我就跟我太太跟女儿说，外乡镇这个老师没有缘，我们住这个补习班老师跟我们女儿有缘，去我们家附近补习就好了。啊，我女儿就去我们住家附近这个补习班补习。啊，去补习，他的时间是晚上7点到10点。啊，去补习说人家已经上一个月的课了。啊，下课的时候，老师就跟我女儿说：“你留下来，我帮你加强半小时。”我太太就觉得这个老师很好，这个会帮我女儿这个加强。啊，有一次我女儿跟老师聊天的时候，问老师说：“老师，你以前是不是读台中女中？”啊，老师跟了女儿说：“她以前是读北一女中，在读清华大学。”啊，由此可见，这个老师是混了传学。有透过我们易经就知道，知道对我女儿很好，幼儿园，所以我们可以这个请这个也就是请老师来教导助理，我们可以透过易经来占卜，有缘再请他来教，没有缘就不要。是啊，是啊，吼，所以学习这个已经好处太多了啦。咱的囡仔要补习啊，要去到一间补较好嘞，对咱的囡仔有帮助嘞。咱来用易经，啊，囡仔嘛袂浪费时间，而且伊该学的、该读的，伊拢会吸收到，对囡仔是非常有帮助。那么讲师在请教吼，拄下咱就是讲到这个囡仔读册啦，啊，囡仔读册了后壁了，过来就爱上班啊了。啊，你有这个公司上班这方面的案例跟大家分享无？上班小孩子要上班，平常也是一个，就是说，
送这个天德经，祈求这个祈求佛菩萨让他顺利找到这个工作，或者考试会找到这个好的工作啊。这是也我是这样做，还是就是有，总之会有。会比较有帮助，这样。所以哈，不管多几方面，拢会使咧，来用易经来占卜哈，用予咱的时间，咱袂浪费时间，阿嘛袂制造烦恼啦。阿嘛请教讲师哈，那找厝咧，咱若要买厝咧？我们要买房子最好哈，也是用易经来占卜一下，这个房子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再买，不好就不要买。啊，曾经我一个同学哈，他要买一间这个新的房子，要帮他占卜啊，我就先占卜这个阳宅缺点跟地的缺点，占卜起来都没问题。再占卜说这个买这个房子来住好不好？就以后关一直开始以后会官司，我就跟这位同学说，这个房子的土地产权可能问题，你去买去跟这个卖房子人讲说，这个土地产权是不是有问题？啊，他就去问这个卖房子人，卖房子人跟他说，这个土地产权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哦啊，我这个同学就回来。但是过了一个月之后，这个卖房子的人跟我同学说，这个土地产权确实有问题，等处理好之后，您再买，再买。所以我们这个透过易经就可以知道了。你看这个卖房子人不知道这个土地产权问题，透过易经我们就知道说这个土地产权有问题。我们透过易经。先来预防这个以后的官司。所以咱要买厝哈，咱来用啊。如果你若要买厝啊哈，咱来去各分寺道场啊，请法师啊、讲师啊哈，帮咱占卦。啊，这间厝有如法无？啊，这间厝的产权有问题无？一切拢如法，咱才来买哈。咱住了才会平安，啊，一切嘛才会较顺利哦。哈，讲师要搁再请教你啊哈，你是农作物的医生呢？那农民会有曾经要占？种植啊，什么物件啦？啊，是讲啊，伊这个农作物的问题来给你请教哦。曾经我一次去拜访一个客户啊，他这位客户呢讲说，他在某一份年初我是在民国1996年初去拜访这位客户，客户呢讲说，他想在民国1996年初要种数分地的高丽菜，他问我说好不好？我说有用易经帮你占卜。如果会赚钱，你再赚，没赚钱，不会赚钱就不要种。他说好，我就用易经帮占卜，占卜结果是不会赚，卦中没有财，就是不会赚钱。如果你讲说不会赚钱，你不要种，他就不敢种。还是在民国1996年因为全国的高丽菜种植虽然过多，这个价格低迷政府请农民把这个高丽菜耕除，每亩地补助这个7000块，总共补助7亿，也就是耕除这个1万公顷这是很可惜的。所以我们透过易经，就是说不会算，我们就不要种了。所以哈，咱的易经哈，真的是在生活中，咱拢息息相关，咱拢用得到的啦。唔是讲像古早感觉讲这个易经才深着，才歹学着吼。咱随时拢会用易经来占卦，对咱的生活中，不管是你的事业啦，还是你的。读册啦，买厝啦，吼，各项咱拢会用易经来占卦。咱会用大家来学习这个易经，吼，让咱大人囡仔拢聪明。大家来学习这个易经，公司客户拢无欺心，让咱的事业会顺利。嘛欢迎大家吼来共修，来学习这个易经风水学。吼，今日足感谢永恒讲师甲咱做分享，王贤妙地修万法。老祖慈悲度群贤，我想老祖空中妙有的妙法，已经普传伫世间，救助了无量数的众生。所以，咱爱敬赞我想老祖天威，我想老祖大慈大悲，大德大能，共我携手顶礼。今日感谢圆宏讲师你的分享，感谢你哦，谢谢。同时。也感谢大家的收看，祝福大家平安、健康、快乐，无量寿、妙智性，往生乐土。